由美德日俄等国洋行30户，经营领域遍及饮食、娱乐、服务业的各个门类，成为名副其实的商贾云集之地。从南市场礼服厂退休之后，游记远在家过着看报散步的清闲日子。来了，在八卦街这条老街道上认识很多老熟人。他说，年轻的时候与逝去的老伴儿曾在这儿经历过时代变迁下的风风雨雨。走了，慢点走。哎，如今离开了这条老街，却总是心心念念的回来转一转。咋样了，大爷？啊，挺好呗。挺好，挺好。不错，不错哈。今天又自己过来的，还是让别人陪你过来的？大鱼儿了，这两天下雪了嘛？是，大鱼儿忙什么？要不下雪他还不用拿。看完徒弟和八卦街的老人，游记远带着女儿去吃了他心心念念的馅饼。这家老店铺位于八卦街的外沿，承载着游记远记忆中不变的老味道。那我就给你捞馅饼去了啊！哎，还来溜，我再吃点汤，还吃啥呀？行了，就这么吃，还是老咱样吧啊！够不够？游记远老人经常来吃馅饼的这家清真小吃部，前身仅是一个小铁亭，但是做馅饼的手艺已经在这里传承了3代人。小店里都是自家人忙里忙外，常来这里的食客都是街坊邻里。进来就能跟老板娘侃两句家常。咋来的今天啊？今天那还坐车呗？坐车来的。自己跟姑娘来的。啊，今天把姑娘带来的，挺好。自己来，下雪天滑。对，放心，天允许我。邻里之间的熟人与八卦街放射状紧密街道的形状不无关系。与通直状的普通街道不同，在这里行走，转个角也许就能碰到认识的人，再转个弯儿，还可以来个照面，真是应了那句老话，抬头不见低头见。也许正是因为八卦街的特殊布局，百年来这里的人情味儿成为了街区里市井生活的调味剂。